老公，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就办还拜拜，等你老子有钱，第一时间还你。喂，兄弟，包厢开好，酒点好，再多叫2个被子。今晚所有的消费我买单。怎么？阿姨想学广场舞，学跳舞就用58 APP，舞动青春，绽放光彩。好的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吧。